大家好，我是加密蚕豆。前段时间，蚕豆带大家分析了币圈的生态，也给大家推荐了不少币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布置呢？如果按照蚕豆说的操作，现在应该都赚了不少吧？不过大家也不要心急，有些观众或许还没有入场的决心，这一点呢，蚕豆也是很理解的。所以今天蚕豆又为大家准备了教学环节，而这次的教学有些不一样，这次蚕豆会教你们如果零成本用自己的手机赚钱。好，那么废话不多说，咱们直接进入正题。当今的科技界充满想象力，除了币圈热火朝天，另外一个热火朝天的行业，那就是人工智能行业了。今年的资本市场，人工智能行业和咱们加密行业简直是卧龙凤雏。只要屏幕前的你身在其中任何一个行业，你今年呢绝对往上走，走上人生巅峰。在这里最典型的代表呢，就是我们今年新晋的男神 Sam Altman。他不仅在人工智能这边是大拿，他有 Open 人工智能，他旗下的各种产业 GPT 一系列产品可谓是打穿了人工智能行业。他在咱们加密行业可也发了一个空气币，叫 WLD 世界币。现在呢，这个 token 也是咱们行业头部代币。那熟悉投资行业的观众应该都知道，个人的盲目冲锋成功率是很低的，毕竟牛顿早就说了，站在巨人的肩膀上才能成功。而蚕豆今天要介绍的项目呢，也是类似的，脚踩两个行业，进可攻，退可守。那这个项目的原理呢，其实说起来很简单，就是用 Web3 的概念去做人工智能。我们都知道，自从人工智能搞大模型、搞算力训练以来，人工智能方面对基础设施的需求是十分旺盛的。于是呢，今年涌现出来了大量的人工智能加大聘赛道的项目。人工智能呢，蚕豆就不多说了，主要来说说大聘。大聘翻译成中文呢，就是分布式物理基础设施的意思。如果人工智能和大聘结合到一起，你我身边的手机、电脑这些所谓的硬件都可以成为分布式物理基础设施的一个部分，让咱的手机、笔记本都变成大公狗，帮咱赚钱。所以听起来啊，这个大聘呢，还是非常有必要了解的。好，那咱们现在就来深入了解一下大聘。大聘的核心3要素其实就是3点：第一点，去中心化；第二点，叫物理基础设施；第三种就是通证经济，俗称奖励。毕竟我不可能白白贡献自己的设备来帮你，对吧？所以说以上3点呢，就是大聘的核心。我们熟悉的比特币挖矿呢，就是最成功的大聘模式。其实呢，大聘的形态并不是近1-2年才有，早在2014年星际文件系统被推出以来，就已经保持了近10年的发展，只是最近才被单独拎出来作为一个独立赛道。根据 CoinGecko 的最新数据显示，其市场规模已达78亿美金，成为了当下热门的 Web3 方向之一。在大聘赛道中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有趣的应用板块，诸如去中心化存储、去中心化渲染、去中心化计算和去中心化网络等等。可以说，在互联网飞速发展的这30多年里所构建的基础设施，通过大聘概念都可以重塑一次。而这个赛道本身就是万亿规模的市场，所以相较于目前几十亿的规模，却是小巫见大巫。未来的发展潜力，在蚕豆看来不亚于人工智能。那说到这，有观众可能好奇了，这概念听起来非常美好，但是我身边只有些普通的电脑、手机，这也能拿来赚钱吗？那关于这个问题呢，我们要从人工智能对算命的需求开始出发。人工智能运作主要需要3种算力啊。第一种呢，就是训练大模型，这个要求是非常高的，只有最顶级的性能产品才能提供这个等级的算力。那第二种呢，就是大模型训练好，结合用户提问进行交互，好模型结果的推理阶段。那这个推理阶段需要的算力等级呢，就没有上一个阶段那么高了。现在英伟达呀、华为都能提供这样的算力。第三种呢，就是部署在边缘的垂类小模型，它主要是跑什么呢？好结果的，它需要的算命水平更低，大概就是几十 T 这种规模就可以了。所以说第一种呢，就留给专业玩家去玩啊，就算是咱们倾家荡产去做了这个项目，也不一定能赚到钱。原理呢，其实就和比特币挖矿是一样的，你倾家荡产的投资也比不上专业的矿工。但是第二种、第三种需求，咱们却能考虑一下。到这里，咱们就算是初步的了解了大聘，那接下来就是最关键的一步了，怎么赚钱？这里呢，咱们先别急，在开始之前，咱们先来了解下这个行业。蚕豆呢，也是挑选了几个，首先就是 IO.net， 今年3月宣布在 HackVC 的领头下，完成了3000万美金的2轮融资，估值一口气就达到了10亿美金。那从估值的角度来讲啊，这个项目在我们今天的这个列表里面排名第一。那问题来了，你说它这么高估值，这玩意到底干啥的呢？根据 IO.net 文档呢，它可以把独立的数据库、加密货币矿工等没有充分利用的 CPU 结合起来，卖给人工智能行业的初创公司和开发者。这个生意的前景还是非常好的，因为人工智能行业未来的发展潜力很大，这类用户比较穷，
根本租不起那些大厂的 GPU， 而且初创企业一般也不会上来就去卷那种大模型，所以说他们对设备的要求没那么高，大多数人都需要一些进行推理或者是边缘垂类的模型计算，所以说这需求在，客户不就来了吗？客户来了，下方的供应链下方的算力是谁提供呢？这里就是游戏玩家和加密 GPU 矿工。游戏玩家那可厉害，个个都有高端的硬件，但是他们的硬件虽然品质高，不过数量不大。那2号选手呢，更是重量级了，他是在去年年中完成了他的 Pre-A 轮融资，融资数字达到了900万美金，估值1.5亿。这个项目呢，它是一款云计算平台，它通过实现这个 GPU 的共享所有权和使用方式的可拓展性，针对人工智能、云游戏和机器学习等领域，允许企业和个人将闲置的 GPU 投入到共享网络中，这样不仅整体上优化了资源利用，还为广泛的用户群体提供了访问顶级计算机能力的便利。简单来说呢，就是它向用户采购 GPU 资源，然后把它们集成出来卖给游戏大厂，因为 GPU 的核心就是图形处理的能力啊，现在高端的游戏要的就是实时渲染，对 GPU 的算力需求那是非常的大。据公开报道呢，这 Acer 已经和全球最大的游戏工作室签订了合同，这家游戏工作室玩家基数高达1.5亿，虽然这个名字没跟人家说出来是哪家，但是这1.5亿的用户量，那也没几家了是吧？那可能就是推出过英雄联盟的拳头。另外呢，前不久他们官方宣布啊，他们和这个 Wellink 也有合作。那这个 Wellink 呢，它是拥有6400万月活用户的最大云游戏公司，所以说这么看起来，这项目方还是有在做事。另外更值得一提的呢，就是这个项目的销售能力呀。今年3月20号 ，Acer 启动了他们的检查器节点的销售，这节点呢，一天就卖出去了1亿美金，大型机构各种认购，所以说在项目运营能力上应该也是一把好手。根据他们在迪拜的发布会显示，他们马上还要再出一种小型的 GPU 矿机拿出来卖。接下来就是今天的第3个选手，我们之前提到过，无论是 IO.net 还是 Acer， 它对供应端的需求呢，主要是 GPU 算力。但是有朋友说了，我没算力呀，我没算力怎么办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有网络，我家网络贼快，能不能贡献出来我的网络呢？还真有啊，咱今天这个3号选手就是干这个。这3号选手的名字呢，叫 Grass 小草，它是 Wind Network 的旗舰产品，允许用户通过出售没有使用的网络资源，通过互联网连接去获利。按照官方的说法是说，这个 Grass 小草允许用户通过一个网页版的浏览器扩展，提供他们家未使用的网络宽带，从而在他们平台赚取积分。那这些积分呢，在他们产品的测试阶段结束之后呢，会给大家做一个追溯性的转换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上网等于挖矿，无论是手机还是电脑，只要打开网页，那就算是挖矿了。那这个项目呢，在23年底完成了350万美金的种子轮融资，这融资金额虽然不高，但是领投的机构很有名，说明市场和资本还是很看好小草的。那视频的最后，咱来捋一下这个赚钱机会。在本期节目里面的赚钱机会也是比较明显的了，就是交出咱们的这个算力去挖矿了。如果你有比较好性能的设备，可以尝试去接入 IO.net 或者 Acer。当然呢，你有闲钱也可以去买 Acer 的矿机，性能设备一般的呢，就去挖 Grass 小草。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希望有朝一日，各位的什么手机、电脑都可以依靠他们自己的努力来养活我们各位，也不枉费咱们每天看电脑、看手机，跟他们相处的时间比谈恋爱时间都长。好吧，那今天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见。